想象一下，你的肺就像一个弹性十足的气球，每一次呼吸都靠它自如的扩张和收缩。但如果这个气球用了太久，被过度拉伸，失去了弹性，就再也回不到原来的样子。这就是肺气肿，一种让肺部结构慢慢被破坏、功能逐渐下降的慢性疾病。肺气肿属于慢性堵塞性肺疾病的一种，通常和长期吸烟、空气污染和职业性粉尘暴露密切相关。它的核心机制是肺部中末细支气管远端的气道结构被破坏，导致肺泡壁变薄、融合甚至破裂，形成一个个大而不规则的气囊。这些气囊无法正常进行气体交换，使氧气进不来，二氧化碳排不出。久而久之患者就会感到越来越喘，呼吸成为负担。引起肺气肿的主要原因是长期吸入有害颗粒物或气体，尤其是吸烟，烟草中的化学物质会持续刺激气道，引发炎症反应，破坏肺组织的结构稳定性。此外，长期暴露在工业粉尘、汽车尾气、厨房油烟等环境中，也会加速肺部损伤。如体内缺乏一种叫做抗胰蛋白酶的物质，这类人群往往在比较年轻的时候就容易出现肺气肿的症状。肺气肿的发展是一个缓慢的过程，初期症状并不明显，很多人只是感觉上楼有点累，爬楼梯也容易喘，以为是年纪大或者缺乏锻炼。但随着病情加重患者会逐渐出现咳嗽、咳痰、胸闷、活动后气促等症状，严重时甚至连穿衣、吃饭这样的日常动作都会气喘吁吁。到了晚期，很多病人需要长期吸氧才能维持基本生活。如果病情未得到控制，可能导致一系列并发症，最常见的是慢性肺源性心脏病。由于肺动脉压力升高，右心室被迫加压工作，最终导致心脏扩大、功能衰竭。另外，反复发作的呼吸道感染、自发性气胸、呼吸衰竭等都可能随时威胁生命。诊断肺气肿主要依靠肺功能检查，医生还会结合胸部 X 光或 CT 扫描观察肺部结构变化，如肺过度充气、肺纹理稀疏等。血氧饱和度检测、动脉血气分析也会帮助了解气体交换是否受到影响。如果确诊，医生还会根据病情的不同选择不同的治疗方案。药物方面主要包括支气管扩张剂和吸入型糖皮质激素，它们可以帮助打开气道，减少炎症反应。对于合并感染的患者，有时需要使用抗生素，在病情较重的情况下，可能需要长期家庭养疗以维持足够的血氧水平。手术治疗适用于部分重度局限性肺气肿患者，比如肺减容术或肺移植等。这类方法风险较高，适应症比较有限。在治疗期间患者首要任务就是戒烟，其次要避免接触各种刺激气体和粉尘环境，保持室内空气流通。适当的康复训练，如呼吸操、步行锻炼，也有助于提高肺功能和运动耐力。饮食应清淡易消化，多摄入富含蛋白质、维生素的食物，增强身体抵抗力。对于普通人预防肺气肿，吸烟者及长期暴露于二手烟环境的人群、职业上接触粉尘和化学物质的工人、有家庭遗传病史的人，以及生活在空气污染严重地区的人群，需要特别注意预防肺气肿。首要措施是戒烟或者避免吸烟，同时减少在有害环境中暴露的时间，使用防护设备和口罩，定期进行肺功能检查，积极锻炼增强体质，并关注空气质量，选择适当的户外活动时间，避免在高污染时段外出，定期进行体育活动，比如游泳、骑自行车或者快步走，同时要避免接触有害气体和粉尘。如果工作中有化学物质和粉尘，一定要带好防护装备，并且保证工作环境通风良好。最后要注意季节变化，保暖防感冒，避免呼吸道感染，以免对肺部造成不可逆的损伤。